生活要过好，健康不能少，医学知识要知道，才能幸福没烦恼。来听唯一情事。好，今天星期三唯一情事的单元呢，我刚刚有预告咯，我今天邀请的是台南新楼医院胸腔及睡眠专科陈礼阳陈医师来到节目的现场，跟我们一起来共度了好，先欢迎他出场。陈医师你好。一霞姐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是啊，陈医师呢他是睡眠专科哦。我跟你讲，除了吃饭之外呢，我们人生呢蛮重要的事情就是睡觉了。对，那所以睡觉睡得好呢，你也精神啊，人也会变轻松，那也会变年轻哈。这个睡觉是很重要的事情。但是今天陈医师呢，我想要呢跟您来谈的哈，是一个我有听过我不晓得听众朋友是不是有听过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这样子的一个毛病。是好，那顾名思义嘛，睡眠的时候呼吸中止了，哇，那这样子会不会睡醒不过来了？对不对？一霞姐说的没错。是，所以我们先来请陈医师呢来告诉大家什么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好啊，就是我先来说一个小故事好了，就是我们大家可能很多人跟我们一样有在露营。那因为露营的时候，我们一群朋友会住在帐篷里，然后就是相隔很近嘛。那帐篷隔音又很不好，那我们就发现说，有一个朋友，他总是晚上打呼的特别大声，而且他打呼的时候，他还会这样，然后就没有声音了，然后又过一阵子才又打呼起来，这样。那因为他说他白天又有时候比较疲倦一点，所以我就跟他说，你可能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你可能要去检查一下。结果他后来检查以后，也真的是严重的这个呼吸中止症，然后他也接受这个呼吸器的治疗，这样。所以就是说，其实这个病，像我们平常的家人啊，或是身边的朋友，我们总是可以只听到很多人打呼，但是有些人打呼到很严重了，他可能会有一些后遗症，一些对健康很不好的影响。那这个就是可能进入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的。所以睡眠呼吸中止它其实是一个统称。那我这样听起来应该很多人都会打呼吧？对，真的是平均来说应该是一半的男性都会有打呼的状况。所以有打呼并不等于有呼吸中止症。是，就是它算是一种很严重的打呼的结果。如果打呼可能只是稍微塞住，但是睡眠呼吸中止就整个是塌陷，这已经没有气流，没有呼吸了。所以打呼的这件事情其实就是跟我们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的咯。是一个很明显的我们可以去判断太过严重的打呼。可是打呼应该还蛮普遍的。是很普遍，真的。那如果说一个人他只有打呼，那不是一定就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但是如果他打呼，然后家人还发现说他打呼的中间呢，他会那个声音有时候就消失了。那甚至有时候他醒来的时候，他是像是吸不到气，那不一定完全醒来，但是就有一种吸不到气要大口呼吸，像溺水的人要这样子大口呼吸的感觉。但是他是在睡眠当中，对，他还是在睡觉。可是我看到了他的状况，他是在睡觉，我是清醒的，但我看到他的状况就不对了。对对对，这个时候他就几乎这样子看到的话，几乎他就有这个问题，只是程度轻重缓急的轻重程度的差别这样子。我这样子在这个脑海里面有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画面跟想象，就像我们在听广播节目，本来正常的是有声音，好，那就是像他的打呼，那突然间中断了，卡住了，你得踹一点没声。对对对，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子的感觉，对不对？因为我就想，对，应该是这样子的一种概念。然后你本来就觉得你那打困在边啊，本来打刚拢就差呀，那咕叫，结果突然间一咕没声，其实你还会吓一跳。对对对，其实有时候如果是男性病人来的话，他自己可能的感觉就是说，一个是他半夜会起来尿尿，那个起来上厕所的时间他可能不会觉得说他是吸不到气醒来，他只是觉得他起来上个厕所，可是可能会上
2-3次，甚至更多次。那还有就是白天醒来的时候，可能会觉得累累的、头痛啊，觉得睡不饱，这样。那白天整个生活过程中，如果是严重的人，他因为晚上一直惊醒，他等于说他的没有好好休息，他只要停红灯、开车什么的就会睡着。所以我有个司机，有一个故事，就是我有一个司机的病人跟我说，他有一次开在那个台国道3号，结果我记得是过新化吧，他就忽然间失去意识，然后等醒来的时候已经过仁德了啊。对，他都完全没就睡着了这样子。他说他真的很想睡。可是这样很危险。对，这样很危险。我就说你这个一定要赶快检查跟治疗。对啊，我觉得这个很夸张。对，所以这个真的是像美国很多这种，因为他们肥胖的人多，所以他们很多交通事故，他们的司机都要去做这些检查。这样，那我刚刚说那个本人呢，他有这个状况的人，他只是有这些感觉，但他的另一半他可能就会一直被他打呼声吵，然后又会因为他呼吸不到空气而赶快把他叫醒，这样很担心。有时候影响更大的是另一半的睡眠。也对啦你这样子一讲，我想呢，听众应该都有听过所谓的呼吸中止症。那我自己呢有听过这样的一个名词，那我就很好奇，说他是在睡眠当中的呼吸中止。那我一直认为说，你他是困他没喘气那种感觉的话，那是不是就是一个危险的？但是我今天听陈医师这样的一个解释，我发现他好像不是只有在睡眠当中是危险的，它包括在清醒的时候也是有危险的。你刚刚讲到了，我有注意在听你讲到男性朋友比较多，对，男性朋友。然后第二个肥胖的人，对对，那到底是哪些人呢会比较容易去罹患这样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呢？是那一霞姐，我们像刚刚说的男性的比例比女性高，然后如果他 BMI 大于30的话，就是发生率很高。但是在东方人，我们在24的时候，因为我们体型比较小，BMI 24左右以上的时候就有这个风险。然后再来就是他如果有高血压，这个高血压可能是来自于他已经有这个状况，已经有睡眠中止，所以他一直处于这种睡不好的状况，他的血压也会偏高。另外就是如果他他的体型，脖子的脸型，例如说他的脖子比较短小，然后他的下巴比较短，这时候下巴比较短，他的呼吸道就相对比较没有空间。然后如果下巴内缩啊，就是后道的相反，这些都可能会增加他得这个病的风险。所以呢，我发现呢，它一个重点其实跟肥胖很有关系。那为什么肥胖会比较容易得到这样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因为肥胖，我们所有的脂肪，它都会沉淀在身体的各处嘛。那像是鼻腔啊，或是喉咙啊，或是舌头啊，那原本这些地方在体重还正常的时候是有很宽广的空间，但是如果体重偏重的时候，脂肪在这个地方就占据那个呼吸的空间。那加上他有时候睡觉的时候，他可能张口呼吸啊，然后舌头后倒啊，这样子就造成他呼吸吸不到气，就会中止。所以我们平常都一直不断的在呼吁说，运动很重要，不管你身体有什么样的一个毛病那在饮食上面要做一个配合，在饮食上面要注意之外呢，我们会特别的提醒运动很重要。那运动的目的呢，我刚刚减肥啦，现在也有很多人在这个健康上面呢会去关注到减肥的这一块。像膝盖的毛病也是因为太胖会有然后呢，你说高血压啦、心脏病啦，其实很多的毛病，它去追究的一个原因就是肥胖。像今天我们所谈的呼吸中止症也跟肥胖有关所以你今嘛较紧的看起来要自己的体重面头前这饭菜马上控制起来不要说哎呀怕胖我可能的不要吃了一下你要讲你我会不会因为肥胖来得病均衡饮食也很重要的啦所以好，那今天因为跟你呢谈到这样一个睡眠的话题接下来呢我想要安排这首歌曲呢是阿杜的睡不着在这样一个歌曲之后呢，再请陈医师来告诉我们
我们到底呢要怎么样去了解说，哎呀，我想我是不是有得到这样的毛病？因为我在睡觉啊，我并不了解啊，哈，我如果自己一个人独居，我中北当呢，随时请人来看我睡觉嘛，哈。好，怎么样去评估自己是不是有这样的毛病呢 ？OK， 如果是说不靠仪器检查，在家里自己做的话，那可能就是几个部分，一个是如果有人看得到自己睡觉，那是最好的，就是直接看到这个呼吸中断，然后或者是打呼很大声，然后通常那个家人都可能用手机录影，都会录起来，因为看起来还蛮可怕的。对啊，如果万一真的是没有一个人住的话，这样子有几个方法，像不过这有些人像我自己就没有那个智慧型手表，但是现在的智慧手表，不管是小米啊、Apple 还是三星的，他们很多都有这个血氧监测的功能。那如果带着的话，对，它可以在睡觉中帮你可能定期量个血氧。啊，如果是在血氧太低的话，那可能会警告你这样子。这是其中一个方法。那其他方法就是从症状上，比方说晚上会醒过来2次以上。早上起来的时候会，即使早上睡眠时间是够哦，可能已经睡了7、8个小时，但是起来的时候还是觉得，好像没睡饱，还想再睡回笼觉啊。我刚刚这个很多人都有，也是，这个真的很多人有。对，所以再来就是，白天像刚刚说的，白天可能比较疲倦一点，不过这个也是一样，很多人有了。对，所以可能最直接就是还是看血氧否则就是要来打鼾这件事，对，打鼾看有没有这个声音啊。对，有一些手机它可以用 APP 来录音，你如果没有，你可以开着手机，然后它开着那个 APP， 它会录下那个打鼾比较严重的。那他跟你说你打鼾晚上几次多严重几次，这些也是可以，可以去听听看他有没有中断的情形。对，也可以这样子看。你会听到一个声音，然后突然间就中断了一段时间，然后再一次这样子的一个，这些都是自己可以检测的一些方法。那就除了这样子之外，可能就是要求助专业，就是到医院去做进一步的检查了。那万一有这样的一个毛病阿姨公，哎呀。那没那治疗嘞，我也比较好奇的，其实像这样子的一种毛病，到底要怎么样治疗呢？如果我们到医院检查，那检查出来有这个问题的话，大致上治疗分成比较严重的跟比较轻度的。如果是比较轻微的，比如说虽然有症状，但是不造成这个白天很想睡然后或者是也没有高血压，这些因素的话，那可以在家里自己先减重。那还有一个是姿势，就是睡姿，因为我们平躺很容易就是舌头后倒，呼吸道塌陷，所以平躺在一些人这个睡眠中止的严重度可以高达两三倍。睡觉的姿势？对。真的啊？对，所以如果侧躺的时候，其实相对来说比较不那么容易中止。如果自己有发现这个状况的话，那也可以用一些方法，比方说在衣服上面缝一个袜子，然后里面放一颗乒乓球，这样你因为平躺的时候就会抵住那个球，可能睡得不太舒服，就会自然侧躺，或者是用比较长的抱枕、侧睡枕，这些方法调整一下睡姿，那这都可以帮忙。这就是说，症状呢可能没有那么样严重性的时候，他可以靠日常生活的方式，先做一个改变。对，那改变了之后呢，看看状况会不会好转。对。加速卡严重的边呐，比较严重的人，那主要治疗是有3种方式啊。第一种就是有点像是近视，我们用近视当类比的话，那个睡眠呼吸中止，如果像近视的。戴眼镜就是戴了以后就好了，但是你那个病还是存在，这个状况还是存在，这种就像戴呼吸器，戴一个正压呼吸器一样。那我妈妈不是台南人，所以我这边说她没关系。我妈妈就有这个状况，然后她也戴了7年。那她像我们出国的时候，她也是戴着呼吸器，然后她不戴的话，她就会觉得好像没有睡好，然后白天很累，所以她都几乎要带着呼吸器，他就觉得这样可以好好睡了啊！原来他的睡眠，这个如果有这个毛病的人，他基本上来说，他的睡眠是不 OK 的。对，很不 OK。等于说，如果一个中度的人，他大概1个小时会中止15到30次。那如果1个小时，他1个晚上睡6小时，
它就可以中断90到180次，而且那个中断是大约10秒钟，然后它的血氧可以掉到可能是至少4%，那有时候甚至掉到70-80%都很常见的，到70-80%的。我听到现在哈，我可以这样子来解释一下，是不是呢？就是因为它的一个中断了，所以呢，它没有呼吸到足够的氧气，提供我们身体里面的这些机能的运作，所以也感觉甜，睡不好。对对对，它一方面它缺氧的时候，身体要比如说心跳会变快，来代偿这个氧气不足的现象。另外一方面，身体为了不要让你窒息，所以大脑要把你赶快叫醒。那个叫醒就会造成他睡眠结构没办法深睡，就会就沉迷这样。人家就说没有深层睡眠，就没有足够的休息。对，如果他觉得如果是这样的话，还有一个症状就是会常常多梦，他会觉得我很常做梦。其实是因为前面的关系。原来呢，我们的这个睡觉呢，有这么多的一个学问在里面呢。你说要带着那个呼吸器，那我就想象了一下，你说出国也要带着那个呼吸器，睡觉都要带着那个呼吸器，是睡觉的时候带，只有睡觉的时候带，而且那呼吸器很轻巧，就是像一个鼻子前面的小小的枕头。不是那种医院很大的那种呼吸器，它都设计的很轻便小巧。那我很好奇，会不会戴了不舒服？就是的确有些人戴了，大约30%的人会戴不习惯了。真的是怎么戴都戴不习惯，因为你就不舒服嘛。你在睡觉的时候，其实就是人家说要用最舒服的方式。那你有个东西卡在那边，它就不舒服了。那这样怎么睡得着？对不对？是，真的。但是它就是一种治疗的方法，对，它是一种像戴眼镜一样的治疗。如果习惯了就还 OK 而且现在面罩也有很多种不同类型，可以去调整看看。对，像戴眼镜一样，这个形容还真的还蛮贴切的。因为我刚刚一直在想说，那到底要怎么治疗呢？我讲药吗？也不对啊，对，没有什么药，对不对？没有，因为我这样听起来它没有药物，没有药物可以治疗。还有第二种治疗，就是像那个戴眼镜的话是眼睛，近视的话像雷射手术一样，它就是开刀。那有些人他的悬雍垂就是嘴巴喉咙里面的一个腺体，它特别肥大，或者是他有鼻塞、鼻中隔弯曲，那或者是他的嘴巴的构造比较跟一般人不一样，这样子的时候，他藉由开刀，他可以改善这个状况。那只要他不要复胖，他复发的机会算是蛮小的。因为我就在想说，它应该还是会有一种比较彻底的治疗的方式，不能只有单纯的物理治疗吧？万一这个人你的给你减肥，他就减不下来，那又怎么办呢？对不对？真的所以还是有开刀的一个方式。对，有开刀，不过开刀的就是要给耳鼻喉科专业医师去评估看看，看他适不适合开刀，那开的刀是多大？那因为开刀也有一些疼痛的问题，这些而且还会有后遗症哈。对，就担心有麻醉的风险，这样是。那会开刀会需要很久的复原吗？大约1周。1个礼拜就可以。对，不过1周是可能是住院啦，或者是比较严重。那但是接下来要吃比较软质的食物啦，这些可能时间要到2-3周左右。这开在喉咙。对，喉咙所以会有吞咽上面的问题。对，可能一开始疼痛是免不了的。那我好奇了，我现在要举手发问了，这个会不会跟年纪，或者是说行业，还是其他的一个因素有关呢？年纪是有关系的，就是年纪有关系哦。是，如果到50岁以上，就是风险就拉高，这样。行业倒是还好。没有什么特别的，对，但是性别上面就是男性多于女性那肥胖或者是男性，然后呢年纪也会有差，年纪越长的人，他比较更可能去罹患这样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吗？是相对来说比较多。是大概多大年纪以上呢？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我看过50跟65岁以上都有。那大致上就是年纪越大越容易会。为什么？因为他的肌肉松垮，然后可能他有一些也是相对肥胖比较容易。然后还有他可能身体机能构造上面的一个老化，就老化，所以还是会有关系的。那如果是一个本来是健康的，然后因为年纪的关系，那单纯只有年纪，那这样他
也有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毛病找上他嘛？那机会就比较低一点。是哈，对对对，所以还是有一些配套，比方说你年纪大了个大箍，对，这样子就是全部加，如果风险越多的话，那他得机会风险就越多，危险因子越多，对对对，收集越多就越容易得所以呢，他也要注意一下这个问题哦。好，睡眠呼吸中止症，我刚刚一直在想我一个朋友他就是说他被检查出来因为他的男朋友告诉他说，你好像睡觉睡一半会突然间没声音对，他还不是只有单纯的说打呼他是说你那困困突然间的没声音了这样子。对对对，这很典型，就是很像是他不是在打呼，他就是好像我们呼吸的声音喘息中断了，对，会有声音的然后他就说他突然间就断掉了，就好像完全没有在喘息了所以他就说你好像有这个毛病。那你刚刚这样子讲，我就想说对，因为他变胖了他年轻的时候或许没有这个困扰，因为我们一起出去玩会睡觉会在一起，但是呢他好像就前几年才告诉我说她男朋友告诉她说她睡觉是没声音的那我就在想结合了这个问题，为什么以前没有，那为什么他现在有了因为一变大颗体重的对，因为他现在是他以前的2倍大OK 是不是非常大的一个危险因子进来了好，那所以呢你也可以来关注一下自己的身体状况了其实我刚刚想到对，今天你问成边爱有人看你的对就是这个情形OK， 刚刚呢陈医师有聊到，就是说他有一些症状是，比方说我早上起来觉得我精神很差或者是有多梦的现象，或者是注意力也没办法集中，而且觉得很疲倦。我刚刚就讲说，其实这些毛病现代人就这很多人有，最重要的就是因为大家睡眠不好OK， 那因为你是睡眠专科，我就想要跟你请教一下如果正常人呢，我们怎么样能够让自己睡得更好排除掉这些生病的一个因素之外的话呢，我们有没有什么方式让我们睡得好呢？好的，那因为就是我们是睡眠门诊嘛，所以有些人他来的时候他是说他失眠那睡不好。不过我自己在研究这睡眠医学之后，我才发现其实我也不算睡得好的，然后真的是有很多可以改善调整的空间这样子那我觉得如果一般人来说比较能调整一些迷思一些常见的大家的就那个想法可以调整的，一个是说如果睡不着的时候这个我最常见，就是睡不着的人他几乎都会躺在床上一直盯有时候甚至躺了2-3个小时都还睡不着但是现在的观念是认为说，如果睡不着的时候不要躺床，就是要起来走走散步，然后放松一下这样子。如果是越躺床越勉强自己，那反而是会把睡不着跟这个床连在一起，只要躺床就更睡不着所以呢很多人像我只要睡不着，我也是会躺在那边然后一直要告诉自己赶快睡，结果呢我这样子的一个想法反而造成的是一种恶性循环。对，就是会那个想法会其实到最后变成害怕去躺床，会觉得说好今天会不会又睡不着了，这种想法会更让自己更睡不着所以不要一直躺在那边一直想我们起来走动。对这就说到另一个，就是说我们很多人常常包括我也是有时候睡觉前就看手机这样。那在房间里面有些人有电视有电脑这些其实这样对睡眠都不是很理想最好说那个卧房就是单一功能那如果说卧房没办法真的划分开来的话，至少有一个布帘这样子可以把睡觉的地方跟其他区域分开。那在床上或是在卧房里，就是单纯跟做睡觉有关的事情，不要做其他看电视或者是看手机这一些其他活动这样子呢就会让自己更容易入睡。还有呢，我就
因为我真的也是一个不好睡的人能够这个较搞紧的啦，较歹困，想的比较多。那所以呢，有人就跟我建议说啊，你就电灯通通都关掉，是不是光线也会影响我们的睡眠？对，然后声音也会影响到我们的睡眠。好，所以都保持一个安静的环境，然后呢，全黑的环境，这样子就会比较容易睡觉了那刚刚医师谈到一个重点，我的那个底下一直抖我一直躺在那边，然后我一直想快点睡，快点睡，几点了？快点睡，然后还会自己爬起来看一下现在几点了。对，所以那个卧房最好不要放时钟，真的就是我觉得很多人都是这样。然后他还会这样子噔噔噔噔那个声音，那就会更焦虑对，然后你会更焦虑。然后我真的还会躺一躺会爬起来一看现在几点了？哎呦12点了，再躺一下子又起来看12点10分而已，再躺一下我会觉得哎呦反而让自己非常的焦虑所以这个都是不对的。就是比较其实睡眠是还蛮神奇的，它是一个你要放下一切，就是要跟生活脱节，你要真的放下心里在挂念的事情，你才能真的去放松的睡着，放轻松。当然当越去担心这个睡不着的问题的话，就越难去真的放松好睡着。因为我们陈医师是睡眠专科，所以下一次呢，我们就专门针对来帮助我们这些失眠的人，怎么样来做这样一个睡眠好好安稳的入睡这样的一个专题。因为现场1个小时，我每次讲说1个小时真的很快就过去了，哎呦，每次都聊了一下子，我一看时间就这样自己吓一跳这样所以我们就没有办法再继续聊下去了真的很谢谢呢陈医师今天来接受我们的访问。最后还有没有什么要跟我们的听众做叮咛跟提醒的呢？小小的一小段结语。好，就是各位听众朋友，那个睡眠真的很重要，因为睡眠在我们人1/3的时间呢。那如果睡不好的话，对于以后得很多疾病，包括高血压、心脏病、糖尿病，甚至连癌症都有密切的关系。这样，所以如果大家就是发现自己有睡不好的问题，或是晚上打呼严重这些刚刚讲到的状况，那一定要记得去找就是各种方法来帮助自己。就是要对症下药啦。好，睡眠真的很重要所以呢，有任何睡眠上的问题，我也会建议你赶快呢求助专家难得时来找医生了解一下为什么我困不起，搞不好你就是有这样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状况，那也说不定我们就是要来检查，要来评估，然后再做进一步的治疗。谢谢陈医师今天来接受我们访问谢谢你，谢谢易霞姐，谢谢，拜拜。